么首歌谣，小小略微的重量，吃火端的鱼，烘焙薯的包装，蛋糕卷甜甜圈，一时间是芙蕾满月美的卷，煎蛋糕藤萝香，桂花糕巧克力奶酪，这是杏仁蛋糕，想亲手递到你面前，看你揭开包装和鞋，想看你微红起的脸，慌乱地移开了视线，铃响起终点，三三两两的人群之间，白色的耳机线点出这屏幕的指尖，撞到了树枝叶，我一脸的像可怜，一眼就随身变脸，一眼旁边看笑话的情侣，身影消失在左的那边，初次见面提扬起嘴角，想着你的脸，回想起嘴耳边旋律熟悉而微甜，如果说有一天就像歌中的女主角，一眼你的面前，展开游戏的小小的漫画的电影的情节，最喜欢甜甜的你一定不会拒绝，就在那座你每天都会经过的小巷一起营业。 Good combo。 つまらないわね、まだ体も温まってないわ。